纳维亚 vs 纳维莱特啊，我们今天来碰瓷一下龙王啊，我觉得很有意思啊，毕竟这两个都是纳字辈。然后在剧情中，我纳维亚怒斥纳维莱特的时候，纳维莱特战如偻偻嘛，对不对？那么首先在比较之前，肯定是要了解一下纳维亚的伤害水平，但是纳维亚还没有上线，那我们就可以从一个角色身上去做一个大概的判断。这个角色就是我璃月富婆宁光啊，因为纳维亚的这套圣遗物回声之灵液化绕开了防御力嘛。所以这次就轮到我宁光喝汤了嘛。那毕竟这两个角色都是攻击力模型，那么摸透了宁光就约等于摸透了纳维亚，当然这个会比较脑侧一点啊。所以我们来看这套圣遗物对于这个宁光的提升。那经过我的计算呢，主词条公研豹佩戴锁的宁光使用 EQE 加 AA 重的这个书切战法，新圣遗物比2+2散剑呢高了 14.28%， 这次超越了米哈游常数 10%， 真是可喜可贺。然后因为现在有福音娜嘛，所以大部分的角色也可以去用猎人套，而且之前在给水神和龙王坐牢的时候肯定还刷出来不少嘛，所以我就又计算了一下猎人套的伤害，比2+2肯定是要更高，但是略低于回声套，低的不多，就只有 2.79%。那这一部分的原因是因为在这套速切的模型当中，宁光平 A 占比比较小。另一部分，我们看穿戴猎人套和回声套的时候，伤害城区的丰满程度，会发现虽然猎人套补充了暴击率的城区，但是回声套凭借着增伤和攻击力依然小胜一手。然后我们从城区里面呢，又可以发现宁光还是缺少暴击区间。那么相比起来，纳维亚作为一个5星角色，还有专武，大概率就会解决这部分的短板了。然后他还可以吸结军盾嘛，触发起来就比较板上钉钉，不需要去场地上找。那么我这个宁光很标准的24.5个词条，我觉得肯定算是毕业练度了。现在 EQE 加 AA 重呢，耗时10秒，这么一套下来，期望伤害大概是17万左右。换上回声套，加上班尼特，再加钟离，能有33万，这个 DPS 我觉得还是可以的。那么如果我们假设给宁光补上他缺少的暴击城区，比如再给一个爆伤头，然后模拟一下纳维亚，那么宁光这一套的总伤害就来到了40万。所以纳维亚作为一个枫丹的5星角色，比宁光的总伤害高 10%到 20%， 肯定是合理的嘛。因此我相信纳维亚的伤害水平在我们24词条的这个标准下，达到45万到50万左右，压力肯定是不大的。然后我们再说回宁光，它主要的问题在于它的 E， 如果开门的时候门碎了，那么就会触发连锁反应，一没有增伤，二大招就没有额外的宝石了，那么再加上诡异的锁敌问题，所以宁光其实想打出理想的满额伤害是很困难的，保守一点有可能还要下降 40% 的伤害。那么我们看纳维亚的技能设计，它就基本没有这样的烦恼。首先大招是一个大范围的 AOE 嘛，战技的冲枪呢也是一个范围的 AOE， 所以纳维亚的输出方式和林尼还有莱欧斯利相比，肯定是更有利一些的。毕竟这两个角色更多是一个对单的角色，反而是和纳维莱特这种范围喷射有点类似，就是龙王的范围更大，喷得更持久。纳维亚是一个快速的瞬发嘛，都是 AOE， 都不用很精准的去锁敌。那么来看龙王的伤害水平，根据我比较细致的计算，0+0的龙王使用视作精魄，它的伤害呢大概在60万到75万之间。然后因为灵命的龙王绑定钟离，肯定还带了一手万叶，剩下的位置呢带香灵或者其他的雷元素角色，这个队伍的总伤呢大胆一点就是在100万左右。而纳维亚把钟离换成阿贝多，加上班尼特，再加一个后台 C， 比如说水神好了，水神能打个20万左右的伤害，阿贝多呢15万左右，加上纳维亚，总伤的预期在80万到85万之间。当然我觉得就是因为纳维亚还没上线嘛，所以这个伤害可能是虚高或者是虚低。那么我们既然是碰瓷，所以保守一点，就算它的差距有 20% 到 30% 好了。所以我感觉这么一通算下来啊，有差距吗？肯定是有的，但是差距大吗？我个人觉得也还行，因为我本身不是一个练度很高的玩家，然后我对强度也没有特别的追求，就我自己的龙王可能也就是打一个60万到75万左右，一套下来刚刚好打完这个妙吹角。所以在我眼里综合起来看，纳维亚的输出方式和伤害预期，感觉就很像是一个全面破产版的炎之龙。那最大的痛点还是纳维亚是个炎元素，这个元素本身对于其他元素的利用率就比较低，然后炎元素的减抗还有一部分被拆分到了钟离的盾上。再然后就是工伤豹这个体系和班尼特的关系，那确实是离不开班尼特，然后组队确实也被班尼特限制了。那么在面对更多复杂情况下，画地为牢还是比较难受的。其实我个人一开始是不看好纳维亚的，抽这个角色本身呢，也是因为我对于炎有比较特殊的情怀。后来我在算宁光喝汤的时候，算着算着感觉纳维亚好像还可以，可能也是因为我低预期所以带来的意外收获吧。但是仔细一想呢，除了炎和班尼特，好像
也找不到纳维亚在技能设计上有什么很大的短板。然后加上外观好看，人设还不错，技能模组又是热武器，伤害虽然不如龙王一喷，但是我觉得能够接受，就属于那种强度党可能表示不屑一顾，但是对于 XP 党或者对于我们这种没有强度焦虑的玩家来说，就感觉纳维亚是香喷喷的存在啊。好的，那么这期碰瓷呢就到这里，这中间的内容呢有很多都是脑测出来的，所以它可能不是那么准确，只是做一个前瞻性的预期，然后等到抽到手之后呢再做一些详细的研究啊，绝对不是要让各位抽纳维亚，我没有推荐任何人抽纳维亚，好不好？我们这个碰瓷呢只是强度不如龙王，但是我们的内心是想要成为龙王的呀，对不对？所以这个碰瓷就是和优秀的角色比较一下，找一找自身的差距和弱点在哪里，绝对不是骗抽，绝对不是狗拖，好吧？我是提瓦特弟弟，我们下期再见。我的意思就是让你不要道歉。我虽然想要父亲看到我的成长，但也不至于成长到连这个国家的最高审判官都要对我连连道歉的程度。好的，那我就先不道歉了。你还真是不通人情世故啊，纳维莱特大人。